飞速发展的今天，电脑已成了每家每户的必备物品。而操作电脑，我们都需要一个键盘。相信市场上各式各样的键盘让我们眼花缭乱，机械的或者是薄膜的，炫酷的 RGB 或者是简约的无光键盘，客制化或又是量产的键盘。不同的玩家有自己不同的目标，相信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款属于自己的键盘。而在我的心中，也有一款是属于我的键盘，它就是我种草了很久的，是来自于旅厂的 Iunix 的96，就是这一款 Iunix 96。这款键盘我种草很久了。其实最早接触 Iunix 这个厂是以前不知道它是做键盘的，然后最初种草这款键盘还是要从老罗老师那里，还是他推荐的那款 F60的键盘。在老罗的夸奖上，这是一款很棒的键盘，我也觉得外观设计很好看，然后就去他们的官网找了一下他们的产品，就发现了这款全黑的 F96的键盘。真的，当时就有了一种一见钟情的那种感觉啊，第一眼就种下了草。OK， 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所和大家分享的一个Iunix 键盘的一个主体，大概就是这么一个形状。整体看，我觉得黑色还是最耐看的一种形态吧。它其他配色当然也很好看，然后我觉得黑色其实是最耐看、最深沉的一种颜色吧。第一眼我就是有一种爱不释手的这种感觉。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是一个 PPT 的侧刻的一个键帽，整体的质感还是不错的。其实盒子里我也拆出来了，其他也没什么。它有一个保护的防尘套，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外壳，其实它外壳做的也蛮好的。这个是整体采用黑色的一个色调啊，然后这是一个烫银的一个处理，整体的磨砂的黑色的卡纸的一个结构，然后这上下两层都有海绵，还有它的一个Iunix 的一个贴纸合格证什么的。这边是数据线，里面还送了一个蓝牙的适配器啊，我也没用，在里面保修卡说明书什么的，里面各个功能的一个介绍。其实这个键盘的功能还是很多的，因为它不仅是一个普通的机械键盘，然后满足了其实我各个方面的需要。它既是一个蓝牙的，又是一个全铝的外框，然后是 PPT 的键帽，又是个无线的键盘。它有蓝牙和两种模式，蓝牙和连线的两种模式。然后大家看一下反面，反面的话，这里一块凸出来的是电池，这是一个3000毫安的电池，在 RGB 的效果下也能用很久的时间，基本上用一段时间没问题的。我也用了很久才充电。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反面是其实是一个镂空的装置，它是为了释放它的蓝牙信号，所以做了一个黑色贴纸的一个标签。其实这个按钮是我一个不太满意的地方，它放在这里，我感觉如果放在或者放在哪里，就是每次开关的话切换的话比较麻烦，这样子不是很顺手。然后这个是一个脚垫，这个脚垫也可以稍微吐槽一下，脚垫没有不可调节，就是这样一个角度，然后也不可降低，可能对于有些强迫症或者哪一个体位的一些同学可能有点不太适应，需要慢慢适应一下。全铝的外壳整体做工还是很不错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阳极氧化铝的结构质感也是相当的沉。它是采用了分体式的一个外框，然后这样做的好处是，不会很影响美观，然后会节约很多的成品率节约成本，使它的成品率提高很多。这样的结果就是，如果它做一体成型的框的话，那个有可能它的良品率就不是很高，这样会有很大的浪费。这里采用的是螺丝的一个结构其实这个螺丝我觉得还可以做得更美观一点，大家可以看一下，或是怎样处理一些让它更低调一些。这是一个这里是一个 Type C 的接口，
整体的键盘大概就是这样，然后大家看一下它的大小啊，我喜欢这款键盘的最主要的一个原因还是因为它的颜值吧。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颜值，很小巧。然后虽然是 F96，跟大家说一下，其实它有100个键，整体来说很紧凑，它就是给人一个很整体的一个感觉，没有任何的空隙。我们传统的上下左右的键，都在这边会有一些键位的空隙。然后这个整体就是一个感觉86键的一个布局的一个结构。在这么一个紧凑的布局里，它放下了100个键位，因为我平时用这个小键盘，其实用的还是很多的。如果没有小键盘的话，这样的键盘的确是很漂亮，但是，可能会对我的一些工作带来一些困扰，所以我整体感觉还是我需要这块小键盘。所以我一直在市面上，也在寻找一款，相对于符合我的审美标准的一款，全键盘。这个基本上也算是全键盘，少了几个键啊，但是也不影响档案。我常用的键它基本上都覆盖到了，然后这个键帽的质感也是可以的。然后它在这么大放下100个键的情况下，它的大小又跟普通的这种86键的大小基本上是差不多的，所以说这个就十分不错了。你看这种键盘其实传统键盘这种空格的地方也不是说不好看吧，可能是我们见的太多了，所以给我感觉没有很惊艳。然后这款键盘给我的感觉就是，整体真的很符合我的审美原理。我是一个视觉狗，我买这款键盘90%的原因是因为它的外观。然后买回来也十分的方便，除了个别键位的不适应，然后用过一段时间还是能适应的，毕竟是天天用的一个东西嘛，慢慢的大家接受能力也都很强。买回来这个键盘还有个好处就是以前的手托，基本上可以完全的适应这个键盘，这样子就可以工作了。对，我买的是一个樱桃茶轴的，因为我用下来轻轴其实还是太吵了整体。然后这个茶轴是我觉得最适合我的，也可能是一个最适合大多数人的用户的一个键盘。大家听一下它的按键的声音啊。我也稍微调节了一下，所以比原厂的稍微柔和一点。我加了一些润滑脂进去嘛，它的一些大键的感觉。那这个其实我觉得并不是很重要吧。有些大神们可能玩的比较精，就比较在意这些细节。我其实还可以，只要不影响我正常使用就 OK 了。这个键盘带给我的唯一一个缺点其实就是什么呢？就是在黑暗模式下，有时候晚上工作，其实因为它是侧刻的嘛，然后又不是不透光的，所以基本上很难看清上面的字，有时候就需要盲打但有时候因为这个键盘跟其他的布局又不太一样，有时候盲打可能会造成一些的误触，这也是造成我困扰的一个原因。在打开 RGB 灯光的时候，侧面的字会显得更加看不清楚，所以在灯光条件不是很好的情况下，这个就是需要你很熟练的掌握这块键盘每个键位的位置，才能对它进行一个更好的一个把控吧。好了，现在我把这套透光的键帽已经组合完毕了准备换上去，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到底会是怎样一个效果呢？是更加的惊艳，还是不如原厂的这种平淡的安静呢？
好了，基本上键位能装上的都装上了，有几个键，可能我打算换上一些个性一点的键帽来点缀一下。其实96的键盘优点很多，就是漂亮，然后缺点也并不少，就是换键帽比较麻烦，有时候可能因为它很多都不是常规的按键，然后很难找到相似的键帽，比如这个0就没有。还有一些键只能用其他的键来代替，我也拿了一些个性的键帽，稍微点缀一下我的键盘。这个24号是纪念科比的一个键帽我也是一个科粉嘛，然后换上，大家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就是大概这样一个样子个人觉得，其实质感不如原厂的那种纯黑的好，你觉得呢？但是实用效果可能比原厂的好了一些，因为这个毕竟是透光的。等会儿我们把光打上看一下。OK， 好了，这种透光的感觉其实还是不错的。其实有时候我也并不是一定喜欢这种 RGB 的花里胡哨然后其实作用还是挺大的，特别是在晚上工作的时候能看得很清楚。我把灯关下给大家看一下，大概是怎样一个效果。好，大家看一下，这就是大概的效果。这是纯色的一种发光模式模式有很多种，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选择一种自己的模式嘛。选择性还是很多的。这是 RGB 的颜色。这样就一目了然，哪个键是哪个键，基本上就会，不会按错。打游戏的时候，它有专门定制的键大家看一下。相信这么多种颜色，总有一款适合您吗？我们把速度调慢一点，变换太快，呼吸不过来。这种缓慢的渐变，其实晚上一个人对着键盘能舒缓一下自己的心声，其实还是蛮不错的。倒上一杯热茶，静静的在那工作，还是很享受这种感觉。OK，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喜欢的小伙伴们，麻烦谢谢帮我分享和关注一下，好不好？以后我会尽我的努力，给大家带来更好玩的一些东西分享给大家。好，那下期我们接着见。好，拜拜。